五六七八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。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教学呢是 GI6的这个 O9啊。那么这个舞蹈其实相对比较简单。从头开始说，一开始直接双脚开立啊，然后这个手在胸前交叉，两拍一动啊，每次动拍第二拍24、68的时候，头往右边去震一下就可以。但这个心情都不一样。如果你头不能平着这么动啊，提肩膀往这边转一下也行。尽量就是正拍往这边，很简单。第一个拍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啊。然后我对比的是那个他们演唱会里边的，这个羽旗跳的相对来说就是使劲最大，所以咱们 solo 动作先照着羽旗这边说。后边这个第二个拍是3个 solo 动作啊。这里你看别人有小狐狸或者说那个面姐，你就喜欢哪个就做哪个行，因为只一个 pose。他这个羽旗的时候是先左腿弯啊，然后右手扶在头上，左手扶在胯骨上，看待住。之后往左边，然后右腿的手出去，这手放在头上，看。好，然后这个右腿一直，左腿弯，右手小臂搁在头上，左手放到胯上，单，胯都出去啊，就是歇腿那样把胯拧出去，看。7、8的时候，左手叉腰，整个腿并回来啊。8拍的时候，左手叉腰，右手扶在你的额头处啊，这块就好像戴着帽子一样的动。之后咱们不是横腿型，然后所有人都是一样的，走4步，1、2、3、4，拍哪个腿无所谓，一定要这胸动拍往里啊，动。转完胸之后，咱们先出右脚，往那边踩一下。它重心一定要出去，踩一下，然后转回来，再点一下。这个手呢，一开始不动，出去，一个往上提的这个打开的感觉，然后双手放到你胯部啊，然后把那个手肘使劲往后背，脚还是一样，往左边踩出去，再点一下。之后咱们对称两边动作都有，所以咱们随便找一边就可以了。咱们假如从右边迈右腿直接快速一个大的一个功夫啊，然后身体往出钻，同时手跟像翅膀一样往外一伸展就可以了。跟这边张开腿，然后你冲另外一边动，都可以，没有影响啊。那边做完之后，1、2、3、4的时候收回来，还在胸前交叉点并腿了。5的时候头往后一转，OK， 然后7、8的换成队形啊，两边站在中间，这是就是有一个人往这边走就可以了啊。这一大段，这一个4个拍就是这些内容啊。如果要想继续往后学的话，可以扫描我们左下方的2维码，今天购买就行。我们尝试跟一下音乐。